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我喜欢的大合唱。那为什么会喜欢大合唱呢？起源是来自于这一颗麒麟座。若是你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欢迎帮我点点订阅、按赞，谢谢。在网络上面有跟网络上的朋友聊天，聊到说我很喜欢麒麟座的样子，然后他就建议说，大合唱类的就是属于这样子的形状。那其实说真的，我真的不是那么清楚。那经由他的介绍，我就又开始收集了大合唱。哦，那之前就找到了这一个大和风，大和风，然后网友也在上面帮我 Google 了一下，也帮我解惑，他说大和风就是清大和，大和风就是清大和。哦，然后这就是我又买了另外一颗青大合。这三颗就是这三颗，这三颗都是在同一个地方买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一个就是在台南归人带回来的，这一颗非常大颗，然后后面这三颗应该本来是四颗，那因为其中一颗分享给我侄女，然后就留了这三颗，那四颗呢也是在现场就是一起把它包回来了，这就是我开始喜欢大合唱的经过，不然我还不知道这个叫大合唱。好，那若是你喜欢这影片，欢迎帮我点点订阅、按赞，谢谢。那我还是会继续收集大合唱系列的东西，因为呢，我觉得他们就是感觉就是非常的稳当、扎实。然后非常的硬挺，看到他就会觉得，好像很有一种安全感，稳如泰山的感觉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此，谢谢，拜拜。